来来，你看看这年轻人住的房子，给你看照片。出去的时候都打扮的光鲜亮丽，你看这房子造的，这都造的不像人住的地方。租给他的时候是新房子，这年轻人这出来租房子的，不能租给那合租的。两个小姐姐和一个小哥哥合租，能擦出什么样的火花？大家好，我是家简生活小强哥。今天800里加急来打扫一个合租房，面对这一片狼藉的屋子，中介大姐也是满眼的无奈。虽说不是第一次碰到这样的情况了，但面对屋子里不明味道，小哥们也是倒吸一口凉气。看看这客厅里的啤酒瓶、烟头、外卖和零食袋，平时肯定没少在家享受生活吧？你们合租的时候遇到过哪些奇葩室友呢？遇到不爱打扫卫生的室友，你们会怎么办呢？来，喝完这一杯再来。